魂环也能锻造成十万年的吗？这件诡异的事情就发生在唐三身上。在唐三蓝银皇的魂环炸光后，剩下的就是炸昊天锤的魂环了。但唐三开启自己昊天锤的魂环时，却有意外的惊喜。我们都知道，唐三在吸收完三只千钧蚁皇后，千仞雪便从天而降，给唐三来了一个第五魂祭天使圣剑。唐三当时都还没来得及好好观察自己吸收的三枚魂环，便被千仞雪一路追杀。直到唐三与天使神的赌约开始绊住香后，唐三才开启了自己的昊天锤魂环。这时的他惊讶地发现自己昊天锤最后三枚魂环竟然是红色的。千仞雪也震惊道，那三只蚂蚁不是只有九万年吗？唐三惊讶过后细细冥想，唐三便得知了答案。那就是因为唐三同时吸收三枚魂环，并且以特殊的方式吸收。在吸收三只千钧蚁皇三兄弟的魂环时，唐三用的是大须弥锤的攻击方式吸收，以无比狂霸爆裂之势令三枚魂环臣服，相当于用大须弥锤来锻造了一遍这三枚魂环。很有可能是这锻造的过程令这三枚魂环被提纯了，跨越了一万年的修为，从九万年魂环进化到了十万年层次，可以说是用昊天锤配合大须弥锤的秘法把魂环锻造一遍。不过这个特殊的用法并不是谁都能用的，毕竟要同时吸收三枚魂环，只凭这一点斗罗大陆上没有第二人敢尝试了。所以哪怕知道大须弥锤的另一种用法，除唐三外也没人敢去尝试提升魂环的年限了。